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是 Casio Previa 系列 PXS3100。 首先我们来听下这部琴的音色先。哇！呢個咁真實嘅聲音呈現係因為呢部琴採用咗智能音階琴取動作鍵盤，細緻地產生如三角鋼琴嘅觸感同重量。由敲擊琴鍵後嘅聲音到優美嘅延音，都提供咗同演奏三角鋼琴一樣嘅質感，令用戶可以清楚地表達自己。不論你係温柔細膩嘅，定係動感有力嘅表演。这部琴无疑是最适合 live show 和 busking 的数码琴，它沿用快拆式谱架，还可以连接两个耳机输出，配埋音响输出孔，最适合应用在室外表演，方便得来表演力十足。这部 Casio PXS3100 拥有700种音色，涵盖多种音乐类型，具有200种节奏和自动伴奏功能，一系列音效和滑音轮，带来无限的音乐可能性。等我示范一下音色吧。讲完这部琴的音色，不如你试试它有什么功能啦。这部琴具有 LCD 荧幕，令你可以轻松浏览完整功能。它采用了镜面触控式面板设计，但又用在处理所有设置的触式按钮，为设计附上简约风和科技感。点开看看入面到底有什么 function 呢？完整自动伴奏界面，选择纯节奏或者自动伴奏功能。另外还有自动尾奏功能，可以自动帮你完美结束伴奏。多种曲风可以选择，有流行、爵士、拉丁、世界各地民族曲风等等。讲到这个，大家有没有发现好像漏了拍子机功能呢？原来拍子机收藏了在曲风的第39首歌之后，用家不需要特登再去找拍子机功能，而是在曲风那里可以直接选择 Arpeggio 模式。打开后会显示 AR 在面板上，按下一个音就会出现 Arpeggio 效果，可以选择不一样的 Arpeggio。 全新 PXS3100 继承了前一个型号 PXS3000 的流行设计理念和演奏舒适度，但进一步加强了低音和高音域的琴声表演力。还有他们重新审视了 speaker 的内部结构，为声音增添了空气感、定位感、清晰感，令演出效果更加丰富。而且随琴附送了一个无线蓝牙接收器，新的琴不再需要透过传输线连接平板或者手机用 app 啦。而 PXS 系列都是 Casio 目前唯一可以无线蓝牙连接的琴。易用和简约的设计，令香港人在寸金尺土的地方都可以享受到拥有和弹奏钢琴的乐趣，而不再需要为生活环境的限制去放弃一部高质素的琴啦。